今天我们仨从县里边往武林洞回，还没到武林洞这边，让这树上昨天大风给刮倒了，啊，倒在树上，是新的是吧？嗯。它现在这个道呢是两边的道已经堵一半，只能从那边过。要白天呢看得还清楚一些，要是晚上的话就容易碰上。你自己来吧，看自己能不能抬动。太粗了，有点太粗了。哎，看这叶子还没蔫嘛呢，真新倒的。也就是今天上午倒的。应该就是今天倒的，完我俩给他抬回去，他自己估计也不行，我自己也够呛，得亏俩人。必须使劲啊！来，1、2，哎，等着我，再来一下子。那我得放地。来，1、2，哎呦我的妈！等会啊！来，海底下，来，1、2，哎呦，靠，夹手了吧？啊？夹焦绿，没事，不地不大。就是好像是夹手。这要带个锯多好。嗯呐，来带锯。1、2，哎呀，还差一点，不行。这得这啥再来一下。哎呦，这家树实了，家挺沉的，一个人整不动。你这样谁都迷糊。掰吧的，有的了。这要是一个人啊，真整不动，真的，不是不整，一个人白扯，真得俩人。这呢，我和大兄弟俩碰音了，就是举手之劳，给他往边挪挪，再把这样给他剪一剪。啊，这要是告谁碰着，谁都得长。这不畅通了吗？啊，这不就宽多了吗？靠点边来车了。这一瞅，这大道多敞亮，是不是啊？啊，他还挺长。刚才行了，我们就往家走了，下期见，拜拜。